你钓最多呢，你钓最多呢。谢谢。实在是真趣味啦，在 AR 扩增实境中体验虚拟钓鱼的乐趣，长兴学院学员们都玩得很快乐，学得非常开心。让我们这些年长者能有这个机会学习，所以我们很高兴参加这个智慧手机班，大家都玩得很开心。虽然我们都已经七十几岁了，可是今天能够参与这个手机班，让我们学到很多很多的东西，这是我们前所未有的东西，因为我们前没有跟得上那个时代嘛。没想到我们这个年龄还可以跟得上这个3G 的时代，真的是不简单，我们大家都学得很开心。由基隆市政府社会处负责办理指导的第42期长青学院，其中包括智慧型手机班、平板电脑班、云端旅游班以及科技走读班，总共85位学员在老师们带领下特地走出户外，到基隆港好时辰及蝶客花园实地办理一场 AR 实境体验课程，让这群平均年龄70岁左右的长青学员现场学习利用手机下载三四行 APP 观看金鲨和鱼群，从中虚拟钓鱼，体验 AR 也就是扩增实境的功能和乐趣。那我们今天来这里呢，帝都蝶客花园要体验海洋奇境的 AR 实境秀呢，我们这里有大船入港，所以基隆这里不只是基隆地标，不只是夜市，不只是海科馆，还有来这里体验 AR 科技梦幻的 AR 实境秀。今天很开心老人家他们可以应用手机在他们的学习场域，就如我们说的第三年龄是在快乐的学习，然后快乐的学习跟科技接轨，这是我们最大的目标。活到老学到老，长青学院配合中央政策特地加开这些资讯类的课程，鼓励长者们多学习，跟上科技数位化的脉动，改善世代落差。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。